哎，你好，你那个 CPR 的那个节奏的那个装置啊，我已经帮你做一个样品了。那我大概跟你说明一下哦。这个我 LED 灯已经帮你做，这也有装 LED 灯啦。那因为你是只有定做那个电路板跟灯，还有那个喇叭哈，你不要外壳嘛，因为你外壳你们要自己用那个3D 印表机自己去印嘛哈。可是我还是帮你找一个外壳，白色这个外壳帮你装上去，这样子你才比较能感受它的那个音量啊。然后另外这个 LED 灯哦，如果说你没有把它固定住哦，它晃来晃去哦，我怕说那个金属的部分短路哦，可能会烧掉，所以我测试的时候就帮你，我就是大概用热熔胶粘住，然后把它装在这个外壳上面，那这样子你至少可以看得到它的情况是怎样哦。然后这个外壳是装3颗那个 LR44的那个1.5伏的电池3颗哦。其实你们要做外壳哦，就是应该要做一个电池室啊，就是装电池的地方哦。你们既然做一个外壳，你不可能再去，因为我如果给你电路板的时候，我会帮你装电池装到这个盒子里面的哦，就跟这个电池室是一样的意思哦。可是你们如果要列印你们要自己列印这个外壳，你们应该要把这个做到外壳里面去，像这个一样，就是不用再多这个东西啊，不然你这个东西你还要再装在你壳里面哦，那你要换电池怎么办？哦，所以你们在自己在做这个外壳的时候，你们要考虑到电池室，就是要把电池室做进去哦。因为像这种的，就是我电池装进去，我可以盖起来啊，盖起来我要换电池，我可以把它打开，就这样子啊。你不可能把这个东西装在这个外壳里面，那你要换电池怎么办？还要拆螺丝哦，就是比较不好哦。所以我先跟你讲说，你定的这几个样品哦，你也有用3颗这个电池的，就是3颗小电池的和1颗3伏的电池的嘛，你是要2种哦，我记得你是这样子哦。那比较大颗的那个3伏的电池，我们是用这一种的哦，这里面装一颗，什么编号我忘记了哦，这个是装3伏的电池哦，这个就没办法装到这个外壳里面去，所以我这个就这个电池，你如果要用3伏的，你也要在你在印那个机壳的时候，你也要考虑说电池要怎么装哦。现在因为你只是要做这个电路的样品而已，所以我就用这种方式接电池给你，就是接上电池给你使用哦。好，就是原则上是3伏的用这种啊，然后3颗小电池是用这种哦。这个是我做一个给你看它的效果哦，因为你要看灯在闪我这样子你看得比较清楚等一下这里还有一个按键事实上按键也不能像这样子晃来晃去可是因为你没有外壳，所以我只能先这样子以后如果说你到最后你真的如果说真的要做1000个，那你看这个线要留多长，你就跟我讲现在因为这个没讲，我就大概留长度，就至少不会扯断我上面都有用热熔胶帮你固定以免说线去勾到或扯断掉。好，那等一下我用这个分贝器给你听一下音量这种呢是1.5伏的电池3颗串在一起，所以是4.5伏所以说它的声音会比较大声一点这种的你用1颗3伏，它声音会比较小一点点而已可是大概声音都还蛮清楚的。好，那现在按键按下去，按一下。再按一下它就停你刚刚这个就是1分钟大概是110左右，110下左右那你刚刚可以看分贝器大概有100出头分贝，那一般我们在讲话分贝器大概是70几讲话的音量，那这个音量有到110左右100几其实它有这个外壳，它声音听起来会比较大声你如果没有外壳，因为外壳就等于是音箱的音量会比较大一点，然后这个只有3伏3伏电压比较小一点，那音量会小一点点，可能会不到100这个大概是这样子，然后会随着电越来越低就是电量越来越少，电池用久了没电，它声音就比较小一点
啊，包括这个灯也会比较暗一点，啊，这个正常的嘛，你本来没电就会效果就会差一点，大概是这样子。